看不出来啊，四年前一副拒人之千里之外的样子，还挺招人、啊。什么意思？啊，没什么意思，心理学的分析你不懂。嗯。嗯。姑爷，过年回家，可不可以少吃点？ 你现在肚子确实已经有点软了，乱摸什么？你还摸？你真的是，不用摸，不用摸。确定不要我送你吗？不用了。 我又没有带多少行李，不用再麻烦你多跑一趟。嗯、啊，车到了，我要走了，我会早点回来陪你的，快啊，走了，乖乖的啊，我走了。 拜拜，一个人乖乖的哦，走啦，拜拜。桑无烟来电。桑无烟来电。 在干嘛？没干嘛。哦。你呢？在干嘛？没干嘛。过年不就是这样吗？哪样？就吃年夜饭啊，看春晚啊，发发红包啊，放放鞭炮，看看烟花啊什么的，你这么无聊啊。哦。所以你是无聊才打给我？<laughs> 不是啦。哎。 我分享一个网易云的歌单给你，我们一起听歌好不好？歌单？你没见过歌单？我天哪！那我来带你见见世面。无烟，点到星星的碎片。哎，你知道吗？你别看我是个理科生啊。 但是我之前在网上聊起易经的时候，可会吹彩虹屁了。嗯，意思就是用很多华丽的词藻和诗句啊什么的去夸易经。但是，喜欢上你之后，嗯，我就觉得很多时候，我听到某一首歌，就会想起你。那首歌给我的感觉，就是我对你的感觉。 你时间长了，就不知不觉的收集了很多的歌。我想描述我的感觉，却又找不到一个词汇，又或是说很想你的时候，我就听那些歌。嗯，再后来，我就再也不写那些彩虹屁什么的了，就觉得把这个歌单分享给你，你就一定能懂了，嗯，就能清楚的知道我对你的感觉了。 那为什么叫捡到星星的碎片啊？嗯，因为因为有一个你自己都忘掉的秘密，但是我知道，孙念青，你心里的宇宙不是黑暗的，我已经捡到一些星星的碎片了。 所以之后不论在哪里，我不小心弄丢了你，我都一定会找得到你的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新年快乐，年青。新年快乐。好啦、啊，我要听歌喽。